4个面壁者除了罗辑沉浸在温柔乡，其他人都正儿八经的想着如何对抗三体人。面壁者弗德里克·泰勒是刚刚卸任的美国国防部长，他计划建立一支独立的太空力量，用球状闪电作为武器攻击三体舰队。但这种武器发射后行进速度很慢，为了防止被敌方拦截屏蔽，必须抵近目标攻击。由于基础物理学已经被质子锁死，所以4个世纪后武器可能还要人来操纵。这样的话，飞船上的人基本就 over 了。所以泰勒需要一批有自杀精神的武装力量。泰勒最先想到了岛国，没错，就是那个前所未有的弄了个阴间奥运开幕式的岛国。泰勒来到鹿儿岛，希望井上弘一恢复神风特工队，因为神风特工队的特点就是对目标实施自杀式袭击。在2战时期，上千名狂热信奉军国主义思想的岛国青年，驾驶着只装载单程燃料的战机，毫不犹豫地冲向美军舰船。这里必须吐槽，岛国居然为神风特工队设立纪念馆，为其申遗，还说这样做单纯是为了向世人传递战争惨烈程度，避免类似悲剧再次发生。呸，真不要脸！听到这个要求，井上弘一当即就不乐意了。为什么不在你们做呀？这个世界上难道只有日本人有负责的责任？哎呀，别激动呀，老兄，岛国是神风特工队的起源地，所以才要从这里入手嘛。而且现在只是要维持神风特工队的精神和信念，迎接末日之战。10代之内，没人会因此赴死。井上弘一果断拒绝了泰勒。人的生命高于一切，国家和政府不能要求任何人从事这种必死的使命。在日本碰了壁，泰勒又来到中国，在太空军总部见了本书中隐藏的面壁者张北海。他向张北海请教有没有可能让军队恢复这种精神。对于他们来说，责任和荣誉高于一切，在需要的时候毫不犹豫地牺牲生命。张北海摇摇头，军队来自社会，这需要整个社会都恢复您说的那种过去的精神，所以说这是不可能的。据我所知，您是一个坚定的胜利主义者，像这样充斥着失败主义的太空舰队，您胜利的信心从何而来？您不是说还有400多年吗？如果我们不能向后走，那就坚定的向前走。最终泰勒也没能从张北海那里得到更多东西，最后实在没办法，泰勒竟然去找了他的头号敌人阿登。美国国防部长泰勒也是拼了，气若游丝的阿登看到泰勒居然开启了顽皮的笑话。你应该能看出来我活不了多久了，我知道你是这个世界上最不希望我病死的人之一，真是对不起了。这句话虽然满是讥讽，不过说的也是事实。自然死亡是这个老人最终的胜利，也是泰勒反恐战争惨重的失败。不过和全人类的生死存亡相比，这些仇恨已经不值一提了。泰勒请求阿登能够保持组织的发展，让他们的敢死精神渗透到太空军中，在4个世纪后参加末日之战，只要能使这个组织存在下去，想要什么都可以。老人笑了，这么多年的国防部长真是白当了，竟然不知道我们真正需要的是什么。七地这个组织之所以存在，不是因为武器金钱，也不是有什么宏伟的目标，而是源于仇恨。可现在三体人要侵略地球，我们有了共同的敌人，所以我们也不恨你们了。另一方面，三体人要消灭全人类，也包括我们曾经仇恨过的西方，同归于尽好像也不错，所以我们也不仇恨三体人。老人双手一摊，你看，仇恨这个最犀利的武器都没了，组织当然也很快就会完蛋。泰勒寻遍世界都没有找到他想要的人，但他仍然没有放弃自己的计划，不断收集红原子核。在此期间，面壁者在公众心目中的救世主形象也越来越深刻。他们在百姓心里就是拥有超能力的神，是人类未来唯一的希望，还在科幻电影中被表现为超人英雄。5年后的一天，泰勒家中来了一个访客，从穿着打扮和行为举止来看，这人就是属于社会上碌碌无为、最可怜的那类人。泰勒都打定主意，等这个人说完第一句话就赶走他。接着，这个卑微的可怜人用羸弱的声音说出了第一句话：面壁者弗里德里克·泰勒，我是你的破壁人。这句话就像一道闪电，把泰勒击得头晕目眩。这么快，我还可以更快呢。破壁人直入主题，从外界看你的战略是组建一支具有自杀精神的队伍，用球状闪电武器抵近攻击三体舰队。但您真正的攻击目标从来就不是三体舰队，而是人类太空军。您计划将寻到的人纳入地球太空舰队，在末日之战时用球状闪电攻击他们，这样您便得到了一支呈宏观量子态的地球舰队。您认为他们不可战胜，因为已经被摧毁的舰队不可能再被摧毁，已经死去的人不可能再死一次。所以您所追求的自我牺牲精神，只是为了保证那些太空军人在被自己同胞杀死后，其量子鬼魂仍能以拯救地球为己任，继续对三体舰队发动进攻。泰勒将在原地一动不动，他说的完全正确。泰勒先生，您作为面壁者是不合格的，战略缺少曲折和误导。但您有一点让我很吃惊，您竟然毅然决然地抛弃了现代社会的道德基石。说完，破壁人对泰勒张开双臂，好了，我完成了。泰勒先生，叫人来吧。泰勒终于无力地说出了一句话：你走吧。破壁人即将离开房间时，泰勒做出最后的挣扎：如果你说的都是真的，那又怎么样？破壁人又露出了刽子手温柔的微笑。泰勒先生，不管地球舰队是坍缩态还是量子态，主都不在乎。第二天，泰勒被破壁的详细分析资料就被PO到了网上，但 PDC 认为这可能是战略欺骗的一部分，并不能证明泰勒确实要实行这样的计划。即使泰勒在听证会上一再声明破壁人是正确的，大家仍然用那种对面壁者的微笑看着他。泰勒彻底崩溃了，他冲出会场，在广场上大叫：我反人类，我是魔鬼，你们惩罚我，杀了我吧！广场上的人围着他，全都露出关爱智障崇敬的眼神。
仿佛都在说：“看呐，他是面壁者，他装得多像啊！世界上只有他自己知道自己在做什么。看来只有面壁者能理解面壁者的痛苦。”泰勒想要找隐居的罗辑倾诉，没想到罗辑也对他露出了一个面壁者对另一个面壁者的微笑。泰勒狂笑不止：“你也认为我是在工作？你也认为我在继续拯救世界？我们怎么会如此滑稽？”罗辑轻轻叹息：“这是一个我们永远无法从中脱身的怪圈。”泰勒停止了狂笑：“永远无法脱身？噗，有的，我就是来告诉你这个办法。”泰勒说他想一个人走走，然后就往湖边去了。罗辑陷入沉思：面壁者真的有从怪圈中脱身的可能吗？如何才能打破这铁一般的逻辑枷锁？罗辑突然醒悟过来，向湖边跑去。这时，在宁静的暮色中，泰勒对着自己决绝地扣动了扳机。面壁者弗里德里克·泰勒，我是你的破壁人。